光颜社，一个用心爱你、关心照顾你的好邻居。贫困和弱势群体是社会上最需要协助却拥有最少资源的一群人。光颜社的成立就是看见需要，于是集结社区的资源与力量，不分宗派、不分族裔的对这些需要协助的人们给予最温暖的关怀，给予最真挚的盼望。光颜社是1997年成立的，当时就是一些教会的弟兄姐妹在牧师的带领下，他们就有一个意向，就是说我们这些基督徒要走出教会的这四面墙，要到社区去，要就是源自圣经的教导嘛，我们基督徒要在世上做光做盐，这么一个意向下，他们就成立了这个光颜社。我们自己的能力非常有限，所以我们就是借着这个平台呢，来整合这个社区的资源，从医疗方面、预防方面，可以联合众教会、联合社区的资源，这样来关怀社区。当我们走入社区，就会发现说，社区里有更多的需要。OK， 所以事实上，光颜社是我们从来没有想说我们下一步一定要做什么。那我们是在每做一件事情，我常说我们都要比别人多走一里路，那也看见就是说社区里头很多对健康很关心，所以这个是光颜社最早开始做的。位于德州休斯顿的光颜社于1997年成立，因看见不同年龄、不同困境下有不一样的需要，而陆续增加了许多服务项目，从早期的健康日、老人公寓探访，到现在疫情期间所增设的青少年心理健康等。每个新增的项目都因应了时代的需要，并顾及各个年龄层，也扩展服务项目的广度。2021年，在疫情的肆虐下，光颜社仍积极拓展服务项目及增加受惠群众，于是购买了现在的办公室，并于该年9月份迁入该场地。除了有协助申请健保的咨询室，还有特殊关怀中心课程的固定教室，以及有家庭医生问诊的健康中心。现在光颜社的服务项目有关于健保的健康保险和福利申请协助中心。那光颜社一开始协助的人群主要是癌症病人、癌友和有特殊需要儿童的家庭，在他们的就医过程当中，健保对他们来说是非常重要的。那在疫情期间，我们开始协助大家申请失业金那社区有这样的需求，我们就去做，所以我们的服务是以社区的需求为中心的。对癌友及家人提供协助的癌友关怀网，他们能够把这种爱、这种帮忙到我一个局外人，而且我那时候还没信主，无私的爱，我可以来学习，我来可以学习帮忙更多的新进的癌友，或是需要帮忙的东方人。针对特殊需要的特殊需要关怀中心，其中包含了特儿成长班的微笑计划和关注青少年的青少年心理健康事工。我们这个项目其实不是只有针对特定的年纪，所有的有特殊需要的孩子跟成人，我们都会关怀他们的需要。你必须要有专业人士来领导每一个孩子，虽然我们把它列为有 special need， 但其实每一个人的需要都不同。我个人还有我们的老师，我们都觉得其实最受益的是我们自己，因为从他们身上我们看到了上帝给他们的良善，还有完全的信任，以及他们对你的盼望跟依靠。所以其实我们从他们的身上其实才是真正学习到最多。 This project honestly has really opened my eyes. I learned how everyone is really unique in their own way, and even people with disabilities, they were totally different. And I learned how to deal with each person, how to get to know them better, and also improve myselfas a whole. For me, it's easier for me to speak to people now, and I'm more open about how I'm feeling, also how to teach people. So it's really helped me and the students. 关心大家健康的光颜健康中心，就是我们就是看到了有一些
社区的需要，就是说他们没有医疗保险，就需要这么一个 primary care 的地方，我们就有了这个想法，说我们来补上这个缺，成立这么一个 charity 的 clinic。 我们确实看到神的信实，神的供应，就是只要我们把自己摆上这件事情，如果说真的是合神的心意，神就会带领我们，就是谦卑自己，就是让主使用就好。以及为重大灾难做准备的赈灾中心，我们光源社是本来是从头开始的时候就一直在做赈灾的工作，后来因为灾害临近了以后，天灾人祸，因为台湾的这个救灾总会对我们来讲一个很大的启发，所以我们就自己开始了。所以我们现在呢也在做准备，在做准备，就是随时有灾害来的时候，我们可以第一起时间里面我们可以能够帮助这些灾民。当然更重要的一点，心灵上的创伤需要有好的基督徒同工来跟他们分享，来跟他们用圣经的话语，用祷告来安慰他们，来帮助他们重新站立起来。光颜社成立以来，对休斯顿地区带来莫大的祝福，受惠者不止华人，也有其他族裔，甚至影响到其他地区、其他州。今后也将秉持创立时的宗旨：你们是世上的盐，你们是世上的光，你们的光也当这样照在人前，叫他们看见你们的好行为，便将荣耀归给你们在天上的父。持续在世上做光做盐。若您有以上任何一方面的需要，都欢迎与我们联系。